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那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这个修罗神弓起啊，哦，打这个孔印，看他可以撑几秒钟哦。他算是机体非常好的一个军师哦。那看一下这样子的一个小兵改强之后，打这么猛的军师啊，哦，几秒可以秒掉他。OK，那我现在把小兵放出来，好，来扁他了。OK，天啊，怎么还是杀不太死啊？他也太硬了吧，真的是很硬的，狂硬。他补血是1900多哦，那他吃补药的话500多，我打他的话看起来好像没有个十几秒也打不赢他。哇，这样子几秒？这样有20秒吗？我没有测试啊，但是我的心里感觉应该有20秒钟哦。好，我现在小兵收起来，OK，我让他的那个修罗火暴起打好了。硬，他叫硬，你修罗火暴。起打我，看我能撑几秒？OK，好，看说他的修罗火暴起打我能撑几秒啊？到底是方士的兵，不，那个豪杰兵比较强，还是军师的兵比较强？好，等他把这个修罗火暴起叫出来。哎呀，等，太快太快太快，可恶，才碰我没几下我就会挂了。好，OK，我准备好了，我准备好了。好，我一直补强命好了，我自己数个时间好了，一二三四五啊，有5秒吗？好像还不到5秒，我觉得我数的时间好像比较快，还不到5秒我就趴了呢，太强了吧！回城，再测一次啊，再测一次，这也差太多了吧？我修了神弓起，射他那么久啊，他火暴起戳我几下我就挂了，等一下再试，再一啊。我拿个计时器好了，我设定一下，我拿个计时器来测好了。我感觉好像不到5秒哎，我测一下，计时在哪里？OK，好，我计时器我设定好了，好，再一再一再一，再一，好，再一，我同时按测试加这个补强命。等他小兵放出来之后，我就要开始按了。OK，我按了哈。好，哇，停，3.98秒啊，3.98秒我就趴了哈。而且他还没有打我，如果说他狂野再打我的话，可能不到3秒钟就挂了。所以以后狂野列入黑名单了，以后遇到他我就不跟他打了，我就要跑就好了。哎呀，太恶心了吧！这血乳暴击有点痛啊。那我再测一次我的修罗神弓起，好，我这次用码表，好，我用码表，我再跟他讲一下，我再测一次修罗神弓起射你，再一，我要计时哈，再一，我要计时，好，我这次的话，我变流表哈，我变流表，因为流表的这个兵强的加三比较强一点，使用化身。再按，OK，好，我要开始打他了。码表开始，好，看他可以撑几秒。射他的话，暴击有800多啊。那必杀嘞，800多，必杀也800多吗？必杀看不太出啊，应该也是800多。哎，挂了。好，时间的话是20.5秒，20.5秒，哇，这天啊！所以我怎么讲？他可以杀，20秒时间我才可以打趴他，但是这个时间他可以打趴6个能力跟我差不多的高手了。所以各位朋友，如果以后遇到狂鹰的话，就是对，可以先跑了哈，不要跟他打，这样比较不会浪费时间。好，感谢你啊，这样的话，小兵确实是真的是。蛮强悍的哈，蛮强悍的，可以打得死人的哈。至少军师的话哈，真的是很厉害啊，3秒钟就可以打趴人的哈。如果说你带修罗火暴起的话，谢谢，拜拜。